但我剪发失败，去和发小。来了谁给你剪的头发？啊！我就搁那边小公园剪的，放过去。好吧，咋的了？咱找他去吧，这给你剪的也不齐。不是，那花5块钱剪的，还找人去干啥呀？就找人大姨剪的。我寻思这马上夏天了，剪凉快点。好吧，那咱俩还出去玩吗？为啥不出去玩了？走吧。我咋的了？哎，等会儿不是，等会儿。太丑啦！你之前不说我啥样都好看吗？现在嫌我丑。走吧，你最帅了，走吧，少吃点去。不是，那你离我这么远干啥呀？去玩了，跟你出来玩就不错了。那你离我这么干啥呀？啊，你离我近点。这个人好了吗？太丑了。